相信很多90后对于秦岚都是非常熟悉的。在《延禧攻略》之前，秦岚也演过许多经典的电视剧，其中最经典的人物莫过于《还珠格格三》里狄之化。剧中狄之化是太后让永琪娶的又一个妻子，给大家的印象是温柔善良，但是因为深爱着永琪，而永琪又喜欢小燕子，所以之化后期变得非常极端，这导致很多观众当时对之化这个角色都很恨之入骨。但是这也正说明了秦岚的演技精湛。后来秦岚又出演了《又见一帘幽梦》中的绿萍，在里面同样饰演了一个坏女人。因为这个角色，秦岚再度走红。此时的秦岚身价已经过亿，虽然饰演的都是坏角色，但是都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大家对于这个长相甜美可爱、演技精湛的女演员也都非常喜欢。而在秦岚事业当红的时候，她跟黄晓明宣布在一起了。但是当时的黄晓明还是一个没有什么名气的小演员，跟秦岚在一起算是高攀了。大概这也正是他们两个后来为什么分手的原因。两个人当时的恋情非常高调，在娱乐圈传得沸沸扬扬。他们在一起四年，大家都说是秦岚养了黄晓明四年。秦岚当时27岁，正是当红的时候。但是娱乐圈的很多明星红了以后就容易膨胀，秦岚也不例外。在一次活动中，秦岚要求他的助理跪着给他递话筒，这一举动让所有的粉丝都纷纷指责秦岚，而秦岚也因为这件事情被封杀了整整十年。所以在《延禧攻略》前的一段时间，秦岚一直没有出现在大众的视野。如今凭借着《延禧攻略》回归，秦岚的演技还是一如既往的精湛，没有辜负观众对她的期望。而她所饰演的富察皇后温柔善良，也给她圈了不少的粉丝。如今秦岚已经快要40岁了，但是依旧跟少女一样，眼神明亮，皮肤紧致。既然已经付出了，希望秦岚以后会越来越好，不要辜负大家对她的期望。